今天回来保时这里处理异音的问题。那我约9点，我如约9点就到了。那把车子交给他们之后，我在这里面坐了90分钟，坐到了10点半。期间一个人都没有来问我异音在哪里，或者是什么情况，一个人都没有。那这1个半小时我也做不下去了，那我就到后面维修间看他们在干嘛。然后一去就看到一个应该算年轻一点的技工在拆装我的右门的后视镜。我当下觉得很纳闷，那修隔壁那台车子的是上次1000公里回来帮我检查异音的技工，然后大概就这2位吧，我看他们有在讲话这样。那我就问他们说，那请问异音找得到吗？在哪里？他们年轻的技工就说有啊，找不到，但是知道范围在哪里。然后就继续在那边敲后视镜、敲车门敲内饰板。那隔壁那台的技工，因为我打过0800，所以他也看了我就尴尬笑一笑这样子。那我就看那年轻的技工，我不是说怀疑他的经验还是怎么样不好还是怎么样，但我知道他就是你知道吗？就是在那边敲敲打打，他其实没有一个方向。那我就问他说，那你知道异音在什么时候会出现吗？他说有啊，我有试啊，大概2000转的时候，那个2000转那个是他看那个刚进场那个小姐问我的时候，那个小姐写在保养单上面。那我就说，那你空转的时候你有踩吗？他说空转的时候没有啊，空转的时候没有。然后我就说空转的时候怎么会没有呢？我就请他上车。那空档踩到2000转，你就哒哒哒哒。那当下他也无言。那我就说你们厂长在哪里？请问你们樊厂长在哪里？我是跟他约的。他说在里面。那我说那请你请他出来这样。那后来他就请他的樊厂长出来。那个樊厂长就是莫名其妙的感觉，你来啦那种感觉。那好，我也请他上车听那个异音。一听他就开始在摸我的手套箱那附近，那不就很明显？那一听就是在手套箱里面的声音嘛。那怎么会去拆到后视镜呢？怎么会去拆门的内饰板呢？虽然右门的内饰板也有异音，可是是在鼻柱那里。我这次回来我就只是想处理前面，我后面我就先不管了。对，我就想要先处理2000转一定会发出异音这个地方。那个厂长也听了听，我就在车上就直接跟他抱怨说，我等了这么久也没有一个人来问我说到底是怎么回事。那我现在过来后面看到你只是在摸我的后视镜，我真的受不了了。那他才请一个比较资深的技工，请他过来。这个比较资深技工更厉害了，他连看都不用看，他就说我来处理。厂长你进去就好，我来处理就好了，什么也不讲，什么也不问，引擎都没有发动反正就电脑拉来先插电脑就对了，他也不先了解。然后他就让电脑跑，跑大概跑了10分钟吧，10分钟左右。跑完之后，他信誓旦旦又跑回车上，还是有那个异音。在这期间呢，他还问我说，异音什么时候会出现？我就不想跟他讲了。对，我从200公里反应到现在开到快2000公里，一直反应。你跟业务反应，跟0800反应跟他们厂长反应，到今天回厂还有技师问我说你什么时候会异音？我也是不知道是该讲什么。那现在就是处理到现在，就是确定是引擎室里面的异音，让他们引擎打开，
我也很识相啦，他还是要尊重他们的专业。我就说找到了，那我就交给你处理了。我跟那个比较年纪稍长的技师说，那我就交给你处理了，我去里面等。那我就识相就先离开，我就只能再相信他们了，不然怎么办？然后我是觉得处理到现在，真的觉得这个后勤真的是有个逊啊，我真的觉得有够逊。那新车买到111车，我真的是也是蛮无言的啊，那个这根本就是一个瑕疵品啊。那我也不知道这该怎么说了，反正看现在是中午嘛，就看修到下午看怎么样，先这样。